哎，大家好，我是 Linux， 为了来原神的游戏视频。现在呢，还是在探索这边这个达玛山的周围，由于是这边经常起沙尘暴，再加上探索经常会把你引到很奇怪的地方啊。总之呢，是进度比较缓慢。这期呢，希望是可以把现在是。这个达玛山嘛，至少是最好是能探完。看一下之前我记得好像是这个地儿有来过，等于是先把这个东西探一探。那个女巫不要！天哪！歪了，得是照一个东西，那清楚是探过了还是没探过。那个东西为什么在天上飘着？但是这个营地的这边是都没有探过。这是个谜底 ，S 跟上。这是 S 跟上，这个没法变。那这个东西我不太清楚，我就猜了。但是如果不猜的话，它这个提示在哪里呢？提示是这两个是相同的。可能是这么个关系。为什么这个火一下灭不掉？这地儿我来过。又来了，天哪！这是我之前来过这个地儿，之前好像有一个没有看见箱子的一个东西，就这个地儿吗？可能是这个地儿吧，这个右起，至少这边是探完了。这个应该有探过。这个下边是人没了。这个怪，我怎么记得之前他挖上来过？另外一个地方，哇！哈，不害者禁止。嘿，ついていきます。哈，痛がっちゃうね。恐
下がり禁止。这个东西还会打出来？我天哪！運動は必要です。散乱せし罪に言葉なき手がかり。等于是这边弄完了，然后还要去把这个沙暴镇压一下。有你一个人？这是什么？啊？这为什么就感觉在墙里边一样？宝箱もジャオを穴からおびき出すことができるのね。呀！为什么那只没有死？是归位了吗？次の仕事は。你的家不是在这个石柱周围吗？都感觉都跑出两张图去了，就是开始绕远路。美しい宝、嬉しいで。之前是好像是这么走的。好像之前还这么探过，这个上面有没有东西？他说这个东西是我之前感觉那个有蝎子的那个地儿。这个解谜已经弄了。再把这个附近看看，如果没有的话，应该是就探完了。这个是没有探过，这个有人种呢，这个地儿探过了。我估计这么过来看一看。
又是给弄到一个很奇怪的位置。先去那边。就等于是这个地儿。急がなくてもいいのよ。这个地儿能镇压吗？这就等于是这就是我要提前K 完了是 Y，F 完了是 Y。还是不够，就是这个东西是。F 完了 ，K 完了 ，Y，F 完了是 Y， 这个是 F， 这个是 Y，FY。完了是这个啊，这是 Y， 这还是太快，就主要弄三个，就是 F Y G。这个好乱。这个又变了。就是这个是最慢的。这是变了一下两下三下四下一下两下三下四下然后是一下
这是在重置吗？这不是在往下一个东西在走？波浪完了是上。就是波浪 F 跟 Y， 这个对了，就把它调成波浪，然后开始把这个调对了，可以，又错了。这个没有解，这我怎么感觉它是在重置啊，还是什么？収穫があるのはとてもいいことです。就是原理我明白，但是感觉上有点奇怪。其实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个东西它有内置的一个 CD， 这边弄半天，有时候它不能及时的给变换。等于是这个东西弹完了，把这个地儿弹弹。天哪，那边是传送点了。这边探了，这个探了，可能再往这边探一探，这个右边东西应该是都探过了，我估摸着可能就先沿着这个边缘吧。什么躲避，他的意思是不能击中三次吧，这出去什么样啊，不让出去，这个很难吗？他也不会预判你的前进方向，直接就在你屁股后面出。算是一个比较新的一个机关。就是有这个嘲讽的时候，他就一定不会出。次の仕事は。
可这还是嘲讽没有用还是什么？不、哦、不，怎么连着出俩？还有能拱的吗？这下边我应该来过。哇、哦，这个他的 boss 还算是比较准确的人。那个火炬点了，为什么其他的没有点？身后有敌人。还好我身上带的这个类似于是仙灵似的东西没有时间限制。嗯，有个问题，对面怎么过去？颯のごとく。超出范围，好吧。一共五个，哦，这个地儿我当时好像也有点印象，当时我好像看的时候这边是看到了，但是不太明白这是做什么的。可以，这样这个沙尘暴真的是好恶心。这个地儿有没有碳？拙者を連れ。
这个利路帕尔他是变成这个样子之前是在复仇前，还是说是在好像是发生了事故的他 决定复仇之前，还是在已经开始复仇的时候发生的这个事故？就等于是这是这个杀虫的地儿，我能往这边探一探，这里边感觉应该是过不去了。看着地儿还挺多，应该就直接对，没有来过吗？刚才好像是这么来的，这个上面应该没有吧？这个峡谷里面有，上面好像我以为这个 AOE 能把他们都打到，结果 miss 了。好像没有什么东西了。就等于这个对面就我，我连过都过不去。Yes， 看见一个能顶的石头。这个蓄力吃这么半天，能不能把它顶死？不用，应该伤害不够吧？可以了，来，不给个成就之类的，不好，又开始了。我觉得这边我探索起来，感觉上恶心的应该就是探到一半的起杀人帽。如果我能一直按照我的思路探下去的话，应该没这么恶心。这个上面它就是过不去，没有路。可以，这样应该是探回来了。三拉世氏在意，言葉なき手がかり。这是什么？这有问题吧？
会刷出个怪来。只能是这个路，我估计沿着这个边儿，好像也没有什么，直接走中间吧，应该是都能看见。看着东西还很多，应该是已经到实际上我能探索的一个边缘了。我估计我就接着这么探好了。这个路我记得好像是探过，就是下边我应该是探过了。这个上边好像也没什么东西。那个应该是我都探过了吧。应该是探过了，我记得这个地儿我弄过。应该就其实我觉得应该已经是甚至都已经没了。这边看着有很多东西，但实际上它应该是好像这个地儿，我猜是不是这个地儿也是在刮风。那这个地儿就是在刮风，就是我连去都去不了。可以从这儿做个试验。他们能来吗？好像可以。没有东西啊。连吹都不吹，我就直接是一个隐身的墙了。这是我来过吗？阅读应该就是已经弄过了。这边呢，这边也进不去。我估计这个地儿应该就探完了。
非常的大，看起来真的是花了好多功夫。看一下之后的话，应该是这个神的棋盘的这个地儿我探过吗？我记得这个地儿我探了，这个东西我不太清楚啊。至少我可以从这个往南走。那是那个什么旅人中那个日记吧？風の行く先を。我可以先这么着看一看。我记得好像，我记得我从这边这么探的时候，好像有去过这儿，但是我有没有走全呢？像是前面那边那个建筑，好像有点印象。其实可以看这个，应该是探过了。那就直接探这个营地的。行こう。不对，这下面还没有探过。哦，这个是这么着走，好吧，可以，那把这个地儿探一下。应该是好像从这营地出来做主线的时候遇见的这个石碑的第一个解谜的地方。一直没有往这边拐过。过来吗？谢谢。風を知れ。次の仕事は。ついていきます。風。見習いで。为什么这个方碑的周围有这么大一片草地？ついてるな。我是怎么过来的？这么过来的？这么绕一圈儿？这边有碳吗？好，这边也没有碳，可以这么绕。哦，这就直接是那个营地了。
てのごとく。这儿为什么有个？这是有什么好看的？看的方向不对。我怎么感觉他这个草元素的那个蛋的轨道有点不太对啊，飞上去跟飞下来的这个重力好像都不太一样。哦，这是什么？不能踢一下吗？这么伊萨马伊洛，营地的右上角，然后这儿还有个世界人物。之间是怎么着？这么在探？我们这个感觉跟到期，我记得当时他有一个好像也是挑那个像是方砖一样去解谜的那个东西，当时也是解谜实在解不开了，就开始放弃治疗，直接无脑的打，有时候就直接打出来了。这个怎么弄呢？我估计就是沿着这条路这么一直探上去。你的家不会在这个里面吧？什么都没有？还有别的东西可以拱吗？仙灵探歪了，回去。
我现在其实特别好奇，当时这个沙漠开的时候，我最后是去这个圣显厅，但是当时这边我怎么感觉这好像地形是进行了一个特别大的一个变换似的，没感觉出这边是连着圣显厅的呀，感觉当时这边是山似的一个地形。这是什么？跑哪儿来了？估计探到这个地儿。然后从中间这个路回去。为什么那个怪兽死掉后什么都没掉？这是个什么？好，刚才我从那边打的，这边呢出了个山，地上去。就这种小动物就不行。为什么这个叶兰的意的判定是什么？估计看到这儿，这个中间好像是，我记得好像是没什么东西。那个地儿有一个神童。这是个什么？81级的鸟。一个会飞的鸟，为什么会卡在这个地儿？我以为是个人呢。又起上沙尘暴了。就是应该看过了。
之前是这么过来的，等于是这个地儿没有探，那就是从这么着去一下。我要是被打到什么样？就是不能被击中三次是吗？但是这个写的就好像是你要被打到三次才能完成任务一样。お手柄だ。じゃあ寝てもいいか？風の赴くままに。宝とは旅の醍醐味でござろう。し、いいさ。先这么走。先，我是这么走。哎呦！我先把这个上面看了。是这么着回来过，这个地儿探了。我可以，当时好像是从这儿返回的，我可以这么着把这个地儿这么着绕一圈儿。当时应该是打到这个营地。这俩人是刷出来的还是什么？啊哈哈，这个嘲讽的。这怎么有个？不好，他为什么没有？就是没有进战斗？这个多贴心，可以直接替上了。当然，又开始起雾，也是王者的左边。
禁止。这等于是这边的我也没有烫过。这个是什么情况？这个地儿早又能钻过去吗？可以了吧，应该我已经点了四个了，还有啊，谁是风系的？就温迪是弓箭角色。音階調整，这两个可以弄，天哪，我天哪，哎，角度不对，这怎么搞啊？还是说这是按顺序的？有一个火把，那边有两个火把啊。这就没有火把，我找一个那个东西。这算火把吗？有一个大的火把，这是仨，那是俩，那是零一二三。我还要再把这个东西给。可以这样子吧，一緒に遊ぼうよ。可以。走るより飛ぶ方が早いよ。お？風向きに従。哇，这个早就的这个判定，天哪！早右了，这是零，这是零还是一是个问题了。这是个零吧，零一，二，然后三。足元に気をつけて。啊，这个墙能给我取消吗？取消了，还是比较贴心的。这要是不取消，还让我绕来绕去的，就太没意思了。这地方我有来过吗？好像没什么印象。这些人我们之前有遇见过吗？之前那个什么营地里有一个叛徒，是那个人吗？当时怎么走的？是这么着绕了一圈是吧？那接下来往这么走，这个路我觉得可以留着，最后是顺着路走一走。啊，这儿有一个，
我觉得应该差不多了，这个地儿这个东西也是弄过的。可以感觉上这个营地包括这边应该是都探了，就等于是之后如果要再探的话，然后这边这个东西也探过了。现在有一个问题是这种室内的东西是我不太清楚，但感觉上目前好像都是在做就是世界啊还是什么主线，总之那些重要任务的时候，当时是也不叫室内，应该是地下吧，总之是应该是都应该算是比较线性的是走了一圈，但我也不太清楚会不会这种可以进去的洞里面会 miss 什么的。总之地下东西先不管，这边之后可以探的应该是好像是从这个地儿这么着，这边好像是没有探过，应该是这个区域没有探过，这个乱七八糟的是类似于是石林一样的东西应该是探过了。别的好像都差不多都探过了。我记得当时是这边去，包括这个地儿也是当时好像在做这个营地的任务的时候好像也去这边是探完。这边有点说实话不太清楚，不过说到营地应该是还有一个世界任务是吧。我先标记一下，怎么是离远了就不会显示了吗？总之呢，标记一下，我先不接，因为我是怕接完之后他又是给我带到奇怪的地方，我估计可能就先把它给。刚才在探哪儿？这个地儿，总之先把这个地儿先给探完，探完之后再去弄。如果我现在接了它，让我去别的地方，可能至少我这边探的这个东西又乱了。可以，至少我觉得应该是这边是差不多都探过了，等于是，这期时间正好也是节下。我估计下期可以是怎么着？是可以这儿为起点。沿着这个路探一下，应该是探这个地区的时候这个路的东西应该是探过，但我不太确定是就是贴着这个墙的时候，当时我记得好像这个地儿比较高，所以说如果是贴着这边墙的东西可能是没有探。总之沿着这个路这么探一下，探到当然这个地儿好像比较它是进山洞了又。总之我先把这个地儿探完，至少这个是我探的时候至少是我不确定是我百分百都给覆盖住了，总之是把这个东西探一下，然后可能是这个王者的地方应该是大概这个区域探完，探完之后再去考虑这个世界任务，大概这么一个计划吧。这样这期呢就录这儿了，也是相当习惯，我们下期见。